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值得健康频道。值得健康第2期视频和大家分享了多种功效的橄榄油饮用疗法。今天和大家分享具有神奇功效的柠檬加肉桂疗法。如果您有慢性病和亚健康的困扰，那么值得健康正是您需要关注的。值得健康频道是一档专门分享另类疗法和顺势疗法的节目。我会定期和大家分享如何利用花卉、植物、厨房食材以及天然香草，帮助我们提高身体免疫力，增强体质，摆脱慢性病和亚健康的困扰。好，现在我们回到今天的主题，柠檬加肉桂神奇疗法。香料肉桂和酸 C 类柠檬混合是一种古老而传统的自然混合疗法，其神奇功效超出我们的想象。今天我先来分享第一种疗法，柠檬糖浆。在介绍柠檬糖浆的制作和使用以及功效之前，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其主要成分，柠檬和肉桂，它们含有哪些元素，都有哪些功效。您听说过酸味情绪这个俗语吗？可能说的就是柠檬的特性吧。它富含维生素 C， 很多人平常喜欢喝茶时里面加进柠檬，不仅口感好，而且可以增强体质。而肉桂也同样含有多种维生素。可是您知道吗？柠檬和肉桂除了具有这种特性外，它们还有很多有益于人体健康的功效呢。首先，从中医角度讲，柠檬有化痰止渴、生津润肺、健脾和胃等功效，适用于支气管炎、百日咳、中暑烦渴、食欲不振。而肉桂具有散寒止痛、活血通络的功效，适用于腰膝冷痛、肾虚坐喘、眩晕目赤。而且肉桂中所含的苯丙烯酸类化合物具有抗菌、消炎、抗氧化、抗病毒、增强免疫力的功效。柠檬和肉桂两种纯天然食材叠加互补，功效神奇。那么我们怎么加工制作这些食材，使它们产生不同的功效呢？好，我们准备一个有机柠檬和1汤匙有机蜂蜜。蜂蜜是营养丰富的天然食品，它具有抗菌消炎、润肺止渴、提高免疫力等对身体有益的功效。加1茶匙肉桂粉，肉桂粉最好是纯研磨的。我们把蜂蜜和肉桂粉放在一个小碗里，然后切开柠檬，把汁挤出来，或者用压汁工具也可以。然后倒入碗里，和蜂蜜以及肉桂粉和起来搅匀，用汤匙慢慢地送入口中，尽可能在嗓子里停留片刻，然后慢慢地咽下去。柠檬的化痰止渴和清肺功能，加上肉桂的消炎抑菌、抗病毒的功效，使得这种浓醇的柠檬糖浆有显著的止渴效果。我们知道，甚至经历过感冒时常常伴随咳嗽不止、夜不明寐，这种柠檬糖浆可以帮助减轻咳嗽，提高免疫力，尽快恢复健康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您对自然疗法感兴趣，如果您想轻松搞定健康，请关注和分享值得健康。接下来我会和您分享更多自然疗法，让更多的人远离病痛。祝您健康，谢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